好，欢迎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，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钱子。介绍来宾，首先是前立委沈富雄、民进党发言人戴伟山、资深媒体人黄伟汉、立法委员赖世宝、立法委员黄建豪、民众党发言人吴怡萱。好，观众朋友，明天就是双十国庆了。当赖总统他抛出了祖国论之后，明天大家都在看，也都在等待他对两岸的论述有没有新的说法或是新的发展。我们先来看看哦，对岸啊、哦，对岸恐怕会借着祖国论发动军演吗？我们看到有各种的消息哦，说哦，中国大陆的联合利剑2024B 哦。可能哦会提前或者是在我们双十国庆前后来做一个这个所谓的演习。那卓荣泰院长哦今天说了，他说中华民国国庆大陆哪一次高兴啊，大概都没欢喜啦哈，判正是我国存在的事实。我们来看看国庆晚会上的这一幕，总统到底有没有推了蒋万安一把？不管怎么样我都不介意，一个善意的动作不需要被有意的解读，中央地方互为推手，国家继续向前走。人也在现场的卓荣泰一语双关，只是在国庆晚会上引关注的还有总统抛出的祖国论。外媒路透社报道指出，担心中国借机发动军演。中华民国双十国庆，中国哪一次高兴？所以我们也希望他能够正视这个历史，中华民国存在的事实。台澎金马从未被中华人民共和国统治过，赖总统只是重申两岸互不隶属的历史客观事实与台海现状。那我们也呼吁北京要正视中华民国客观事实的存在。好，我日子过太快了哦。我们的国庆日、双十国庆日是礼拜四，就是后天哦。明天大家还要上班上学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包括祖国论这件事情，在礼拜六的大巨蛋哦，在那个时候，赖清德总统一讲出来之后，台下其实坐了很多人，包括立法院院长韩国瑜。今天他接受这个浅秋的访问哦，电话访问的时候，他有讲，他第一时间听到赖总统的说法的时候，他觉得有一点饶舌。好，毕竟这个中华民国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不会是中华民国的祖国，而中华人民共和国75岁以上的人可能是中华民国哦，视中华民国为祖国，看起来很饶舌，很烧脑，要想一想哦。不过第一时间他觉得很开心，因为他听到哦赖清德总统说出“中华民国生日快乐”这几个字。哦，第一时间，这个韩国瑜是说我很高兴呐、啊，哈、哦，我很高兴。那这个蒋万安，他说他当下听到这些说法、这些论述的时候，惊讶指数不低，他觉得他很惊讶。可是哦，他还担心，希望，希望不要对双城论坛有任何影响。他一直在想到台北市了，哈、哦。那我们也看到，包括陆委会的说法，祖国论是客观的历史事实，呼吁北京正视中华民国的存在，那这是邱垂正的说法。来，这个大佬对祖国论一直有自己的见解。是这样哈，那一天的晚会啊，大家最 enjoy 的是那个歌后蒋慧的三首歌，但是最有娱乐价值的其实是赖总统的祖国论。哦，为什么他为什么有娱乐价值呢？因为各种回应啊，缤纷多彩，缤纷什么样的回应都有。这个主要是基于你的政党属性、你的意识形态，还有你对组织、对老板的忠诚度到什么程度，还有最后呢，就看你对两岸事务的学养到底有多深厚，所以各种反应都有。其实我是在乎两个人的反应，一个是林卓水的反应，因为林卓水的反应不快啊，他到今天才反应，我特地打了电话给他，我说你怎么还没有回？你怎么回来？回来？你看脸书，但是很短啊。林卓水去讲，他总结他的感觉是荒谬。因为他一向反对用历史观来界定、来讨论一个国家的祖国或者一个国家的主权，所以他反对用历史的角度的眼光来看问题。但是奇怪的是，北京政府到目前为止没有文字上或者口头上的回应，
对，我们这边甚至解读说飞机来多了，这个就是回应啊，这个乱讲啊，这个没有一定的标准。我觉得北京是不晓得如何问，就啼笑皆非，就是就又好气又好笑，他们的结论恐怕说不值得回应。嗯，这个回应了太便宜他了，因为这么浅薄，这么浅薄的讲法，我还回应个什么？但是我觉得赖总统真的这一次的讲法凸显他自己，如果不是他自己，就是他的团队在两岸事务上学养的一点深厚的基础都没有。因为赖总统他当选以后，他讲了三个使命，第三点就是要洗涤人民的心灵，我想这个是为第三点啊。他第三点就是他不厌其烦的要强调两岸是互不隶属，但是他这个讲法哈，就是有意无意还是忙中有错，我不晓得他的动机是什么，但是他有意无意之间把一个重要的元素，也就是中国，贯穿到两岸的骨架里头了。两岸由他的讲法里头是扯不开的，而贯穿他是中国。所以呢，他如果我总结他的讲法的结论，他的讲法就一个国家两个政府两个政权，而这两个政权我们这边诞生的早，他们那个只有75年，我们这个是113年，所以我们多他38年，所以在时间上有先后，但是是平行的，你也可以讲是重叠的，但是在空间上是互不隶属的。台湾人对这个两岸空间上互不隶属非常了解，非常了解，对岸也不能否认，这个不用你不厌其烦的一再提醒，一再引起纷争，本来就是这样。但是你为了强调两岸不分隶属，把一个历史因素，一个民进党，一个台独党，避之唯恐不及的中国因素无端的拉进来了，哦，这个哦有这么麻烦吗？何必这样呢？哦，我实在不太相信他的团队有这么做。如果你的团队是这么做的话，赶快充实你的团队。要不然我觉得台湾是岌岌可危。是在这个大巨蛋的国庆晚会里头哦，这个除了祖国论被大家讨论很多之外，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总统因为维安的关系说，他没有办法在这边待太久，于是唱国歌的环节他没有出现哦。这件事情刚刚大佬讲说，这个是无关痛痒，可是对很多人来说，唱国歌是一个团结全民的一个事情哦。这个希望总统唱，可是他没有待在这个唱国歌的环节里头。那明天哦，后天的这个国庆大会的流程表我们刚刚拿到哦，看起来每一年都一样哦，在主席致辞是10:03，不过之前就会有一个国歌领唱是10:整，那我们的总统讲话会安排在10:30哦，所以总统在后天的国庆大会也不会唱国歌，也不会唱国歌。我要提一下，我一向对这个沈大佬的论点呢，都不太敢批评。这个如果批评他会骂人了，但是今天他讲话我要批评，也不是批评了，不同意见，不同意见啊。我觉得要看了，那天我全程都在场。这个赖清德总统如果要用中华民国来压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你为什么不唱国歌？他人已经在了，而且我今天还去查了。他就在贵宾室里面看那个荧幕啊，荧幕没有声音了，荧幕没有声音，他还在后面看，后面看。这是我要强调的一个说，那你为什么不唱国歌？两万人起来唱中华民国国歌，你是中华民国总统，不管你心里怎么想，为什么你不跟大家一起唱？这是第一个我要提出来的。第二个，他的中华民国跟老沈讲的其实来讲的话是有点不太一样的。他是把中华民国拿来吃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豆腐，就是我用中国来看，代表中国的政权的话，1911年的时候是中华民国，1949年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所以我比你早38年。所以如果要讲祖国的话，我是你们这些75岁以上的人的祖国。他强调这个东西，好了。老沈讲了一句话是讲对的，就是你把中国因素扯进来，来贯穿两岸，这是独派的人不愿意接受的。可是就赖清德一定以为说，这个时候他想要
当一个总统的话，他想要怎么样能够让他讲话能够引起蓝军的不会那么的一个反对他，像今天我们就看到立委肯定他的，国民党的立委肯定他，有一些的这个人就说他讲中华民国继续讲，哎，没那么排斥，所以他的目的也达到了。这第二点我强调，第三点，他对中华民国其实就工具化，第一个借口上市，他一直他讲什么，你可以看哦。前面讲那一段啊，那一段老沈很生气的那一段，我来很生气。你听起来我觉得很好玩啊，好玩，或者你耻笑他吗？娱乐节目啊，娱乐节目。1911年到1949年那一段，可是他补了一句话，我都在现场听得很清楚。他说，这个中华民国在1949年开始已经在台澎金马落地75年，一讲个台机，麦克讲啊，什么意思？大陆那一块不要讲了，所以这句话其实是回应你的。他讲的把讲历史讲了，但是呢，说过去他就不要了，我只要这一段，我不要那一段。他两个都要。他讲的是非常清楚，那一段不用，那一段用来是吃豆腐的，这一段用来是巩固他的两国论。所以整个来讲，我是觉得我在现场听得非常清楚，这个就是两国论的在强化。老共第三点要提到了。老公为什么都没有回应？老公，第一个，你可能说这个时间还没有 not ready yet， 为什么？后天国庆了，他要等到国庆以后，他会一起回应。我认为，因为赖清德的每一次讲话，你会发现一次比一次麻辣，一次比一次直接，一次比一次呛虾。这一次来讲的话，你感觉说他好像跟中国有一点的几代关系要连起来了。这个是犯了台独人士的大忌啊，老沈就蹦蹦跳不是吗？那我不知、啊、我既没有蹦蹦跳、啊、我也不是台独人士、啊、我要回应他一句话、啊、他说吃豆腐 那三个字、啊、吃豆腐其实你们国民党尤其是深蓝的部分讲过同样的话、就是说你是113、啊、我们113你是70，所以我是大哥，你是小弟，所以小弟对大哥要兄友弟恭，同是一家人里头，你弟弟要对哥哥尊敬一点嘛。但是同样的话，从那个赖总统讲的那种氛围、那种思考的架构里头，跟你们讲的完全不一样啊。不同一样。如果讲大哥小弟，大家接受度高，可是你叫祖国，你刚刚我们在这个录影前面讲，祖国的英文叫怎么讲？有人讲 motherland， 有人说 fatherland。可是我查的字典很有意思哦，他说 useful PRC， 叫 PRC 啊，最喜欢讲祖国。日本人不太讲祖国的，美国人不太讲祖国的，但祖国祖先的国家，你顾名思义，望文生义嘛，祖先的国家，我们祖先的国家叫中国啊。英国卫报，大家这几天都在讲英国卫报，好就好，肯定我们，他英文翻成什么 motherland 嘛 ，motherland 是什么意思？母国嘛，母国。跟祖国是不一样的，大家回去好好想。